你信不信？你以为只是装修味没散，其实那是假。在你家逛街，我家是5月刚装修好的新房，心想着通风3个月应该没问题吧。结果刚搬进去1个星期，孩子就开始咳嗽、鼻塞，晚上还容易醒。我们以为是感冒，结果医生第一句话就问：你们是不是刚装修？那一刻，我心里凉了半截。我马上找了专业团队来检测，他们一到家就拿出仪器测空气质量，屏幕上的数字直接爆表，甲醛浓度超标超过3倍。很多人以为没味道就没问题，但甲醛是无色无味的，它会从木板、柜子、床垫里持续释放3到15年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每天在呼吸的空气，其实在慢慢损害身体。难怪孩子会咳嗽，原来是空气里有毒气体在作祟。后来我请了拉菲 NV 来帮我做上门除甲醛服务，他们不是随便喷香味掩盖，而是用专业分解技术，直接把甲醛从根源分解成无害物质。整个过程不到5小时，空气马上变得清新很多。RF 还会在几天后回来复检，确保甲醛浓度真的降到安全范围以下，数据清清楚楚给我看，真的安心。